窗口式冷氣機清洗，即日快速上門深層清潔。更耐用。為什麼窗口式冷氣機清洗不可忽視？窗口式冷氣機經常面對灰塵及污垢堆積，長期忽略清洗會降低冷氣效能，甚至造成滴水、發霉問題。冼冷氣通提供窗口式冷氣機清洗，即日快速上門服務。透過深層清潔，提升冷氣使用效能，延長使用壽命。冼冷氣通亦提供其他專業冷氣服務，例如冷氣保養、檢查及安裝等。窗口冷氣機清洗帶來的明顯效益，使窗口式冷氣機可直接提高空氣質素，節省能源費用，降低故障率。深層清洗有效去除異味、霉菌和污垢，讓你的冷氣如新一般，效能顯著提升。冼冷氣通亦提供其他專業冷氣服務，例如冷氣保養、檢查及安裝等。實用技巧：自行清洗窗口式冷氣機步驟：關閉電源，安全拆卸前面板及爐網，使用中性清潔劑輕柔擦冼爐網並自然晾乾，清潔纜形盤及排水孔，確保排水暢通。重新安裝爐網及前蓋，開機測試效能。如需專業協助，冼冷氣通亦提供其他專業冷氣服務，例如冷氣保養、檢查及安裝等。窗口式冷氣機清洗常見問題 FAQ： 窗口式冷氣機多久需要清洗一次？建議每3到6個月清洗一次，以保持效能。清洗窗口冷氣機需要多長時間？專業清洗通常1到2小時內即可完成。自行清洗窗口式冷氣機有風險嗎？簡易清洗安全，但深層清洗建議由專業人員處理。